自从2014年克里米亚半岛成为俄罗斯领土，美国主导的北约呢便步步紧逼。但是无论是美国还是欧洲国家，却都不敢对俄罗斯直接下手。美国2018年军费6220亿美元，俄罗斯只有484亿美元，美国是俄罗斯的12倍多。如果加上欧洲国家的军费支出，俄罗斯把家底掏空啊，也比不过北约。既然常规军事力量俄罗斯不行，那为什么俄罗斯依旧硬核？主要就一点，是因为俄罗斯拥有杀手锏核武器。俄罗斯拥有6850枚核弹头，美国6450枚，法国300枚，英国215枚。虽然俄罗斯核弹头数量少于美国和英国、法国的总和，但是毁灭一次和毁灭两次效果是一样的。核武器在手啊，美国和欧洲国家不得不对俄罗斯小心翼翼，确保不会爆发全面战争。尤其是欧洲小国，美国与俄罗斯远隔万水千山，美国和俄罗斯爆发冲突，俄罗斯一定会先拿美国的欧洲盟友开刀。既然玩武力不赚，那就经济制裁。在2014年之前，欧美国家并没有制裁俄罗斯，俄罗斯也是八国集团的一员，与美国、德国、英国、法国、加拿大和日本、意大利关系良好。但是克里米亚公投结果出来之后不久，美国不承认，宣布俄罗斯 G8 成员国身份暂停。经济制裁呢随之而来。在过去的6年里，俄罗斯在经济方面确实在走下坡路。2013年，俄罗斯年 GDP 是2.3万亿美元，到了2014年，年 GDP 只有2.06万亿美元，而到2019年，俄罗斯的年 GDP 只剩1.6万亿美元了，6年累计损失了不下4万亿美元。其实有些西方国家并没有对俄罗斯下死手，第一个支持俄罗斯的就是德国。德国寻求独立自主的外交，一方面是美国的盟友，另一方面呢又是反美籍先锋。德国不仅没有制裁俄罗斯，反而在俄罗斯经济最艰难的时刻与俄罗斯签订长期天然气合同，甚至专门建立天然气管道。而德国对美国的解释是，不可能为了制裁而哀动俄罗斯人。美国是世界霸主，中国和俄罗斯同病相怜，必须互相支持。我们在经济上支援俄罗斯，俄罗斯负责吸引美国注意力。普京是一个特别强硬、特别聪明的总统，从过去的方方面面看，西方世界没有一个总统啊是普京的对手。俄罗斯幅员辽阔，这样的大国呢很难被完全遏制住。古往今来，面积庞大的国家更多是遏制别人，因为国土面积大意味着资源相对丰富，生产和生活资料自然相对充裕，同时在战略上和军事上也意味着纵深大，更容易维持国家的主权和独立。所谓欧洲联合起来打俄罗斯，这只不过是一大群受看不受用的乌合之众凑人多，俄罗斯可不是吓大的。世界上有资格和俄罗斯堂堂正正打仗对决的只有美国和德国。德国披甲上阵会给俄罗斯造成巨大杀伤，但伤痕累累的白棘熊啊素来极其顽强，最终会拖垮不耐寒的德国。剩下的就只能是美国上阵了，表面联合，真正实际上还是美国与俄罗斯之间的对决。俄罗斯堂堂战斗民族，奇葩的摇人，美国用常规火力打俄罗斯有取胜的把握，但美国不会单挑俄罗斯，因为鲁莽的俄罗斯由于美国同归于尽的终极武器。美国为欧洲的未来独大充当牺牲自己的炮灰，美国人不会如此傻到家。美国想在世界搞霸权，只要有俄罗斯核武库在，他就是美国心头永远的大患。以美国为首的北约常年不断地对俄罗斯有所行动，但是这种行动呢，不敢硬拼刺刀，而是小心翼翼地采取温水煮青蛙的方式，不断打压，不断制裁，清空俄罗斯的外围，压缩俄罗斯的战略空间，欲达到瓦解俄罗斯的目的。经济制裁确实狠，6年累计损失了不下4万亿美元。
不垮顽强的俄罗斯人民。